兄弟们，我看了《流浪地球》之后，忽然有了一些启发，所以我准备开发这样一个工程。首先，我们先从可可西里开始，修建一条高度为38万公里的塔形建筑物，从地球表面直达月球轨道，并在每日的北京时间0点与月球交汇一次。之后，在塔内建设一条超音速飞行高铁，利用磁悬浮与真空技术，将实现最高行车速度4000公里，折合3.27马赫。届时，从地球通向月球基地，往返只需1周时间。出于安全问题考虑，且塔体积庞大，在建设时需要利用灯光与大气折射，造成视觉误差。遮盖地表600米高度以上的可见度，暂定此项目名称为通天浮屠。